打工不如意，不如摆摊做点小生意。今天准备了满一车的货，总成本700，带你们看一看卖完到底能赚多少钱。走，出发！在没摆摊之前呢，我也是一个朝9晚5的上班族，那个时候我觉得还挺不错的。后来呢，我会慢慢的发现，它只能解决我们的温饱问题，更别说是买房买车了。走了，出摊了。哦，队伍都已经排起来了。稍等一下，马上我把车拉好。来，先把餐车拉出来。我们摆摊做餐饮的，干净卫生很重要。今天准备的货比昨天的还多，一共是700多块钱的成本。看我今天卖完需要多久？看一看，还没出摊呢，队伍都已经排上了，抓紧时间。口罩一戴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了。来吧，你好，看一下吃点什么？第一份2个猪蹄儿，30的鸡爪，这个是108，然后送2个翅，3个翅，1个面筋，然后1把翅尖儿，2个黑胡椒的肠，3个鱼豆腐，5个面筋，这份是57，那份是108，还要一份，5个鹌鹑蛋，4个面筋，20块钱的鸡爪，这个送个脖子啊，然后这个送鱼豆腐，2片鱼豆腐，1把翅尖，全部做中辣，好，就只有前2份要辣椒啊，好。收取发到账207元。看一看，刚出他的第一单就200多块钱，还是老客户的支持，一来就拿了3份，这是不是说明我们家的卤炸味道还是挺不错的？只有味道好吃，才会有这么多回头客过来吃。撒上芝麻、辣椒，翻炒均匀。看一看，这满一大盒，是不是特别有食欲？这2份你先提一下。好了，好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来这一份。好，拿好啊！看看我们今天前几天都是大单，100多的。摆摊就是这样，你的时间越长，你的老客户积累的越来越多，你的生意自然就会越来越好。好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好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来，这个好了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你好，看一下吃点什么？1个猪蹄儿，鸭翅和鸭锁骨。4个锁骨，4个翅。再来个青椒。行。一共是65的，送1个翅，再送1把翅尖儿，还有1个青椒。我们家卤炸呢，制作简单，出餐也快，1年4季都好卖。像我们这样一个小摊呢，1个人就可以搞定。这会儿呢，出摊才40分钟，1700块钱都已经到账了。快点，看一看，是不是特别有食欲？来，这个好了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手套在盒子的下面啊，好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来，手套在盒子的下面啊。现在出摊1个小时了，1刻都没停下来，连喝口水的功夫都没有。看看身后的队伍还有这么长呢，快点，加油炒！这个好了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来，这个好了，美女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看一下吃点什么？1个腿儿，4个翅，猪蹄儿来1个，一共是46的，送1个面筋、鸭心。我把这些翅都拿上了。这会儿呢才7点多一点，看看我面前的货就剩这一点点了，争取早点卖完，早点收摊回家。来，这个好了，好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手套在盒子的下面。鸭子没有了，现在只有4串鸭心了，别的没有了。对，收取发到账18元。鸭心也没味儿了。来，美女，这个好了。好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这个鸭心做成什么味道？麻辣，好嘞，完美收工。最后一份炒完就该收单回家了。完了，没有了，卖完了。来，好，慢走啊，好吃再来。这会儿呢才7点半，我们准备的货都已经卖完了。今天一共卖了2200多块钱。这个世上没有一份工作它是不辛苦的，摆摊呢也不一定没有出息。放下面子，努力赚钱才是成年人最大的底气。收单回家，明天继续加油。